小钱就能在台湾得到的超有意义的纪念品。一条视频教你如何快速 get。首先，大家一定要分清楚，台湾是有台铁和高铁2种车站，一定要在台铁站购买。台铁站的站内一般都会有这种自动售票机。第一步，我们点这个购买车票；第二步，点这个非对号列车；第三步，记得我们更换一下起始站。重点来了，我们要选的车站不在这些常用的车站里面怎么办呢？可以看到右上角有2个选项，地图显示和输入车站。咱就是说，不是台湾人的话，你千万别点这个输入车站，因为台湾人用的都是注音。咱直接切到地图显示就可以了。中华到富贵这个县来说，这2个地方在北台湾的新竹地区，点进去就能看到这2个车站了。起始站就选择荣华，到达站需要再点一次地图显示，照刚才的步骤点北台湾，然后再点新竹地区，选择到达的富贵站。重点又来了，不要买这个全票，因为我们是留作纪念意义的，选孩童或者是爱心都可以。从荣华到富贵只要10，然后可以用自己方便的方式去 get 了，这样一整张票就算是买好了。我看很多小宝都会把它做成挂饰或者小卡送给朋友或者自留，附上2条其他寓意很好的线路。台中地区是追分和成功，南台湾部分的台南地区有永康和保安。各位小宝们，你们还知道什么寓意很好的线路呢？